现在是跑到3738公里。2月11星期五，然后一样2000转正常发挥又来了，踩一下。那我昨天是已经写给那个消保官那边，已经第一次申诉。那现在就是等保教联合看他什么，因为他规定15天内要回应这样。那我的诉求就是换车，换一台新车，或是他们把这台车瑕疵车买回去。那现在就等保家看他怎么回复这样。那如果他回复我们双方都没有一个共识，我就可以提出第二次申诉。第二次申诉就是直接到消保官那边。那会怎么样继续下去，我们就再看咯。那个盛和彰化那边，就是还有在打来，说要让他们再继续处理这样。那这次他们的说法又是因为我是说，他也给你们拆过了，就是也拆过这么多次了，从台中拆到彰化去，也拆了6、7次了。那他的说法又转变，说我们知道位置在哪里，但我们都只是用绑的去处理，只是去固定去处理。所以他们根本就是没有去修复它，他们只是他们说什么那个只是他们绑住，干嘛。当然他们的说法又跟台中一样，就说我们知道点在哪了，我们知道点在哪了。哎，这个真的是听的就是心累啊，我真的是心累啊。然后这个现在意音就是时有时无嘛，就我只要在不危险的状况下，我就是可以停下来拍一下。你看，就是2000转，对啊，好吧，先这样吧。